安妮·海瑟薇在社交平台发文宣布自己怀二胎的消息，并晒出了孕肚照。尽管她穿着宽松上衣，但腹部已经高高隆起。2008年，安妮·海瑟薇与亚当·舒尔曼正式开始交往。2012年9月步入婚姻的殿堂。2016年3月，安妮诞下第一个儿子 Jonathan Rose Becks Solman。恭喜女神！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